大家好，欢迎关注这一期的飞哥淘好车。今天啊，我们给大家分享的是一台5年车龄，5万预算7座的一台家用的 SUV。它的定位啊，是一台中型的 SUV， 就是我身边的一台比亚迪 S7， 2.0T 6速的双离合的变速箱。S7 啊是基于比亚迪 S6， 的一款升级的车型。两台车完全不同啊，这是一台中型的定位，那台是紧凑级别的。这台车当时的官方指导价123万啊，当时的 2.0T 尊贵，比亚迪 S7， 比亚迪整个燃油系列都是一个非常不保值的一个状态，当时落地123万，目前市场价格5万块钱左右啊，5万以内绝对能够买到一台5年车龄的比亚迪 S7。单从空间、动力、配置、性价比，这台车绝对没有问题。这台车7座中型 SUV， 它要比它的同类竞品要便宜很多很多钱，而且啊。在这个级别里边，我们看到，自主品牌的中型 SUV， 尤其是7座的，比如哈弗 H7， 比如哈弗 H8， 比如说比亚迪 S7， 都是一个非常不保值的状态。因为，就目前的自主品牌车型里边，没有一个合格的中型 SUV， 这就是它的一个软肋。为什么不合格？从空间来讲，它的后排两个座基本上没有什么很好的一个使用率。但是啊，我们回归到二手车的角度，如果你只把它当成一个 SUV 家用 SUV 来买的话，这台车从空间表现、从动力表现、从配置表现都是非常不错的。 2.0T 的发动机啊，将近200匹的马力，6速的湿式的双离合变速箱，这套动力总成啊较稳定，也就是跑个15-16万公里啊不会有太大的问题。唯一不足的就是这台车它的各个方面，我们从内饰来看啊，那各个方面它的就是这种工艺稍差，给我们一眼看到啊，就是不是这种非常细腻的设计，不是这种细腻的工艺。动力配置咱们说完了，咱们坐进车内聊聊空间。单从配置层面，这台车没毛病啊，配置无敌。我们看啊 ，ABC 柱主副驾驶的气囊，这是尊贵啊，全景天窗、真皮方向盘、定速巡航，360环影、倒车影像、自动空调，电子手刹。ESP 陡坡缓降、全车雷达、节油模式啊，我们看电动折叠的后视镜配置啊，你不用太担心，不管是这个被动安全配置啊，还是整个的车内的这种舒适性的配置都没问题。中型 SUV 肯定有中型 SUV 空间的不同点，对吧？咱们坐到后排，分享一下后排空间。好了，咱们坐到了后排啊，首先啊，全景天窗啊一直通到后排，所以说给我们的视觉非常好的、非常开阔的一个视野。膝部空间两拳，后排出风口有的，后排中央扶手没问题。后排座椅可以进行整体放倒，而且啊可以进行当床车来使用，所以说当你作为家用、作为这种短途旅行，是吧，它满足我们一个对多功能车型的一个需求，所以说该有的配置都有。这样一款车17年上路的啊，2.0T 的尊贵，当时官方指导价13万多，现在目前市场价格5万以内绝对能够买到一台车况非常好、非常优秀的比亚迪 S7， 省了将近8-9万。所以说啊，买二手车怎么买二手车，会不会买二手车，完全要看您的需求预算。如果说预算不多，我又想买一个个儿大的、配置高的，我又不是特别在乎品牌，比亚迪 S7 非常合适。作为一台家用车来说，作为年平均行驶公里数不大的一台家用车来说，完全能够满足我们的家用使用。好吧，朋友们，想了解更多的车型、车价、更多的汽车知识，关注飞哥淘好车，谢谢大家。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大飞淘车记，给我们留言提问，我们会不定期的给大家集中的回复。好了，这期节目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。